同学们，大家好。通过前面几次课的学习呢，我们已经掌握了一个经济管理问题，建立它的数学模型，然后进行求解，从而可以获得它的最优计划。但是我们说事物处在瞬息万变当中，我们前面的求解过程实质上呢，是在固定模型参数的情况下，也就是说当模型参数处于一定的条件下的时候的求解。如果说环境变化了，那么我们的模型是否还具有适用性呢？那这就是模型的敏感性分析。那么从这一讲开始呢，我们介绍模型的敏感性分析。模型的敏感性分析分为两类，一类是关于参数的，一类是关于结构的。这一讲呢，我们介绍关于参数的敏感性分析。敏感性分析呢，也叫优化后分析，也就是当我们求完最优解以后的分析，就叫优化后分析。把它称为灵敏度呢，也就是说明这个优化方案对于外界环境反应的灵敏度，那么它是不是反应很灵敏，还是反应很迟钝呢？那所以我们这里一方面可以讨论关于系数 ABC 三个参数的敏感性分析，第二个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增加一个变量或者是增加一个约束条件，然后再来讨论这种模型的优化方案对于外界反应的这个灵敏度。实际上呢，这个灵敏度分析呢主要的目的就是在目前最优 GB 下进行，即当这个参数当中的某一个或几个发生变化的时候，是否影响下面两个式子的成立。那么这两个式子，我们一个称为对于原问题的可行性，一个对于对偶问题的可行性。而这个对偶问题的可行性也是表示对于原问题的最优性。那么实际上也就是说，对于这三个参数的变化，那么它这两个不等式是否有变化，如果有变化的话就会影响最优性，如果没有变化的话，那么说明最优解仍然是不变。那我们这一讲呢，就主要是针对这三个参数的敏感性做出分析。那么做敏感性分析的时候呢，我们一般以这个矩阵形式的单纯型表为基本理论。那么矩阵形式的单纯型表就是用矩阵的方式来表示我们的单纯型表，这个表格呢比较简洁，我们看到它和我们普通的单纯型表的结构是完全一样的。这边呢是变量，这边是变量的系数，这个呢是检验数。那么或者呢说这里是对偶问题可行，因为这里我们把它和检验数的写作方式呢换了一种，就是因为和对偶问题的可行性对照起来，所以把这个放在前面，把这个 C 放在后面，那么需要大于等于零。而我们的检验数这个地方正好是小于等于零的，也就是相差一个负号。那么这边 B 和我们一般的单纯型表的结构是完全一样的，目标函数值呢用这一个来表示，这就是矩阵形式的单纯型表。然后我们做优化后分析的时候呢，那么可能会出现下面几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呢是如果变化以后这个解对原问题可行，对偶问题也可行，那我们说这两个条件都满足了，所以这个解呢就仍然是最优解，我们说最优基不变。最优基不变就是不需要再次进行迭代，也就是说单纯型表不需要重新进行迭代，但是它的数量呢可能会变化，所以我们说只是说最优基不变，这样呢更确切一些，而不说最优解不变。那么第二种情况呢，就是可能我们求到的这个解是对原问题可行，但是对偶问题不可行。那也就是说在我们的这个检验数行里面出现了比如说这个检验数呢有大于零的情况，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用单纯型法继续迭代，重新求出新的最优解。那么第三种情况呢，可能是环境变化以后，那么对于这个解的影响就是影响了对原问题的可行性，也就是说对这一个的可行性它呢不再大于等于零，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用对偶单纯型法继续求解，求出新的最优解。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对这个外界环境的变化，那么影响的这个解呢它对原问题也非可行，对偶问题也非可行，那也就是说这边也出现了小于零的情况，这边呢出现了大于零的情况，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时候就需要引入人工变量，编制新的单纯型表，重新进行计算。这就是我们对于优化后分析出现的几种情况应该怎么样进行处理，那么可以按照这几个方式或者说按照这里的思路去进行处理。好，我们先对参数的敏感性分析我们一个一个参数来看。
那么从易到难，首先看第一个参数，关于右边常数项 B 的敏感性分析。那么这个 B 呢，是表示资源的限量，也就是说在实际情况当中，这个资源的限量呢是出现了变化。那么这个时候它会影响什么呢？我们从矩阵性是单阵性表里面来看，看看它到底会影响什么。那么 B 的变化，我们在矩阵性是单阵性表里看到，它呢只是出现在这个地方，所以它只会影响解的可行性，并不会影响解的最优性。所以我们只要判断这个 B 变化以后是否仍然能够保证这个解是对原问题可行就行了。所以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只要求这个不等式，当它大于等于零的时候，最优积就不变化。那么也就是说明单阵性表不需要重新进行迭代。那么最优积不变化呢，说明就是生产产品的品种不变，但是数量会变化。也就是说这个数量会变化，但这种变化呢不至于变化成让它从大于零变成小于零的这样一种本质的变化。那么但数量呢会变化，所以这个最优积不变，但是解的数量会变，那么它的最优值也可能会发生变化。这是一个不等式组，那我们从中可以解出 B 的范围，这个 B 的范围就是保持最优积解不变的一个 B 的变化范围。那如果它从大于等于零变成了小于零，就说明这里面已经有小于零的分量了。如果有小于零的分量，那我们说单阵性表里面这一列出现了负的，所以就该用对偶单阵型法重新进行迭代，求出新的最优值。那么下面呢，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说明这些知识的应用。比如说例题一，我们还拿那个最简单的生产计划问题这个问题来给大家介绍。那么这个问题我们也非常熟悉了，我们看到这是它的原始模型，这是它的最优表。在最优表里面，那么它的最优解呢是生产 X1 6 X2 呢等于4，最优值是等于36。那么现在呢，我们看看就是说它的第二个约束条件的右端项，就是这一个26，如果它不再是26，比如说呢变化为27或者28，或者变化为23或者24，那么这个时候它会出现什么样的变化。这里呢我们问题的要求是说讨论约束条件 B2 的变化，使得最优积不变。所以这样的话呢，我们在这里从矩阵形式单阵性表里可以看到，它能够影响的就是这一列，就这一列，然后把这一列拿出来，只要它大于等于零就行了。所以为使最优解不变，只需要这一个大于等于零即可，然后我们把它拿出来计算就行了。那么这个 宾利呢就在这里，这就是我们的宾利，也就是说原来单位矩阵所在的地方，这是线性代数里的知识，把它取出来。那么这个 B 呢是已经变化以后的，原来的 B1 是24还是不变，B2 呢就变化为 B2， 然后把它乘起来，乘起来以后得到这样一个表达式，让它大于等于零，大于等于零我们就可以从这里求出 B2 的范围，这样呢就确定了 B2 的范围保持最优积不变的这个情况。那么我们把这些详细的写出来，就是你看通过这一组不等式，我们求出了 B2 的范围在16到36之间变化，那么最优积还是不变，但是相应的数量会变化，因为这个最优积的数量在这里只要 B2 稍微一动，它的那个值就变化了，但是并不影响要求我们去重新迭代最优表。这是关于为保持最优积不变讨论参数的变化范围。那么第二种情况就是如果这个 B2 等于6了，那我们看到已经超出了我们刚刚的范围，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带进去呢，这时候得出来的这个系数列向量，那么这里就有一个负数负6，负6带进去放到那个最优表里面，我们会看到这个时候这一列就不再保证为正了，也就是说它对原问题已经不可行了。所以这个时候呢，这张单阵型表要重新迭代，也就是说最优积已经发生了变化，那么单阵型表要重新进行迭代。这里我们看到计算出来以后呢，这一列已经有一个数值是负的，说明目前的解呢已经不能再保持最优性，要求重新进行迭代，求出新的最优解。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还要重新算一下目标函数值，那么按照这样的一个表达式，矩阵形式的表达式去算出目标函数值。
在算的时候，由于这个 b 变化了，所以是这两个结合在一起，这样结合在一起就是它已经变化的拿过来，然后这个 CB 呢就在这个地方，也是在原模型里面奇变量的系数把它拿过来，拿过来乘出来以后，那么这就是当前的目标函数值。然后整个这一列都发生了变化，我们把整个这一列全部换掉，换掉以后就变成了当 BR 等于6的这个新的单纯型表。这张单纯型表呢，我们看到需要重新用对偶单纯型法进行迭代，所以呢我们在这里选择这个 X1 作为初级变量，然后拿这一列跟这一行跟这一行去比，比出比值最小是-2%，它作为主元素再进行换基迭代，求出新的最优解。那么我们求完以后呢，得到这个最优解，所以在这里我们看到它的目标函数值已经进一步下降了，因为第二种支援限量呢已经大大减少了。好，这就是关于参数 B 的分析。那么任何一个 B 的分析，不管是 B1 还是 B2 还是其他模型里，比如说有 B3 B4 都是一样的分析，这是第一个参数的分析。那么第二个参数呢是价值系数 C 的分析呢稍微要复杂一点，因为它有两类参数。第一类呢是当这个 C 为非奇变量的目标函数系数的时候，这个时候也比较简单，它的变化只会影响到 X7， 就是这个非奇变量自己的检验数，它并不会影响别人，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只要重新算一下它自己的检验数就好了。那这样的话，它的新的检验数等于变化了以后的那个目标函数系数再减上这一个就是原来的那个检验数。那么这个时候为了保持最优基不变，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求变化以后的这个检验数需要小于等于0，那求出来也就是这个德塔 CJ 小于负的西格玛 J， 这时候最优基就不变。那么因为这里那个 B 也不会变化，所以就是最优解也不变。然后反之，当那个西格玛 J 大于0的时候，最优解会改变，这个时候是检验数出现了那个大于0，也就是检验数不再符合最优性要求，所以我们用单纯型法重新进行迭代，求出新的最优值。那这里我们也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加以说明。那么比如说例二，我们还是用刚刚那个例子，在刚刚那个例子里面呢，它的决策变量全部都是奇变量，所以为了说明问题方便，我们把前面的模型稍加修改，在这里呢加入了一个 Y1，加入 Y1 以后，它迭代的这个最优表呢是这么个表。那么在这里我们看到奇变量是 X1 和 X2， 那么 Y1 呢是非奇变量。现在呢我们让 Y1 的目标函数系数变化，首先去讨论 Y1 的目标函数系数 C3 的变化范围，也就是说当最优基解不变的时候，那么这个 C3 它的变化范围可以在什么范围内变化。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看，我们因为这个时候 C3 的变化只会影响到 Y1 的检验数，所以我们只要计算一下 Y1 的检验数 σ3， 让它小于等于0就行了，然后我们按照矩阵形式去把 σ3 拿出来进行计算。 σ3 呢等于 C3 减上 CB B-1A3， 然后这个 C3 是现在已经变化了的，然后这个在这里呢这个都没有变化，所以你怎么结合都没有关系。比如说呢，现在我们是这两个结合在一起，这两个结合在一起到最优表里面松弛变量的检验数取相反数，也就是我们前一次课所说的对偶问题的最优解，把它取出来。然后这个 A3 呢就是 Y1 的系数列，在原模型里 Y1 的系数列把它取出来呢就是1和2，然后算一算让它小于等于0，这样呢就可以确定 C3 的范围。由于 Y1 在这里是非奇变量呢，所以它的目标系数的变化只会影响它自己的检验数，那我们只要去计算一下 Y1 的检验数，要求它重新小于等于0就行了。比如说呢我们现在重新计算一下它的检验数，这个时候是 C3 变化了， C3 不动，然后这边呢是这两个结合在一起，那么把也就是相当于对偶问题的最优解取出来，取出来以后计算出小于等于0，这样呢我们得到 C3 的变化范围13%，也就是说在这个范围内变化，那么最优解是不变化的，所以呢也不需要进行重新迭代。反过来，如果这个 C3 的变化范围超过了这个范围，那么我们的最优解就会受到影响，所以呢就要重新进行迭代。
比如说呢，当 C3 等于3的时候已经超出了这个范围，那我们算出的西格玛3是2/5，它不再满足最优性的要求，所以我们需要把它重新带入单人型表当中相应的位置。这个时候只有这一个数变化了，其他都没有变化。那么在这个表格里面，我们看到这个检验数行已经不再全部小于等于0，也就是说没有满足最优性条件，所以我们要取 Y1 作为禁忌变量，然后呢把这个右边的 B 这一列跟它进行比较，比较找出主元素，就只有一个正的，所以这个为主元素，进行换基迭代，也就是把这个蓝色中括号的这个地方画成1，其他地方画成0，我们完成一次迭代。完成一次迭代以后呢，可以求出新的最优解，这个过程呢我们在这里就不再往下讲了，大家可以自己去算一下。好，这是关于这个 CB 是非畸变量系数的时候。那么 CB 还有畸变量系数的时候，畸变量系数的时候呢，它会比较复杂，因为它会影响到整个检验数行的变化。因为我们看到 CB 呢，它不仅出现在这里，也会出现在这里，所以所有变量的检验数它都会影响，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要重新算所有变量的检验数，然后要保证它小于等于0，那么这个最优解呢就不变化，否则最优解就要变化。那从这里我们可以得到这个 CJ 的范围。类似的道理，如果说这个时候它已经不再保持小于等于0，那么最优解就需要变化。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还是用一个比较具体的例子来看看这种时候应该怎么去进行处理。比如说呢，在这里我们例题3，设畸变量 X1 的系数 C1 变化为 C1 加上德塔 C1， 在最优性不变的条件下确定德塔 C1 的范围。那么我们看看应该怎么来确定。这时候呢，我们算出所有变量的检验数 CB减CB B-1A， 然后这个呢是所有变量的那个目标系数。那么在这里 C1 的目标系数变了，是加上德塔 C1， 然后这边也是 C1 的变了。那么在这里计算的时候呢，因为这个变了，所以这两个结合在一起，这两个结合在一起就是目标就是单人型表里面的那个系数矩阵，所以直接把它拿出来是这样的一个矩阵，然后呢我们再去化解。那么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单人型表里面的目标这个系数矩阵在这一块，系数矩阵直接把它拿过来就可以了。然后原来的这个在这里 X1 呢是畸变量，那么原来的系数是4，现在呢变成4加上德塔 C1， 然后这个 CB 呢在这里 CB 是3加上3和4加上德塔 C1 带进去，然后这样的话呢我们要求它小于等于0，要求它小于等于0，这个把它化解一下，化解一下，那么要求它小于等于0，小于等于0，我们就得到了一组不等式。从这组不等式里面，我们就可以得到德塔 C1 的范围，也就得到了 C1 的范围。那么 C1 在2到 4.5 之间变化，这个时候最优解就不变。那么反过来，同样的道理，如果当 C1 的变化超出了这个范围，那么这时候就会影响某个变量的检验数。比如说呢 ，C1 超过了 4.5 等于那个5，等于5以后我们带进去计算，那么所有的检验数呢，我们看到这里又出现了一个正检验数，所以它又不再符合最优性条件了。然后这个时候它也还会影响最优值，我们也还得把最优值重新算一下，算一下以后，然后把这些全部换掉，就是把整个检验数这一行全部换掉，因为这个CB 的变化它会影响整个检验数行，所以把它全部换掉。换掉以后呢，我们看到在这里有一个正的检验数，所以这张表不是一个最优表，那么我们要用普通的单人型法重新进行迭代。这个时候选择主元素，它作为主元素，然后进行行变换，换基迭代，迭代以后呢得到这个表，这个新的最优解，那么它的这一值进一步增加。好了，这是关于第二个参数 C 的分析，我们也分析完了。那么是分了两种情况，一种呢是非畸变量的目标函数系数，一种是畸变量的目标函数系数。那么接下来第三个参数，第三个参数的分析呢也比较复杂，就是技术系数 A 的变化。因为这个 A 呢它代表企业的
技术生产水平。那么当企业技术生产水平变化的时候，这个 AIG 才会变化。当那技术水平不变化的时候，它就不变化，因为每一个 AIG 是表示生产效率。那么第一种，在这里我们仍然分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呢，我们也考虑当这个 AIG 表示畸变量的系表示非畸变量的系数的时候，它的讨论也相对简单。它的变化呢，只会影响 XJ 的系数列和它的检验数，其他的就不会影响。所以在重新要求它的检验数小于等于零，这个时候呢，最优解也不变化。那如果说它是畸变量的系数，就相对复杂一些。那我们先看关于这个非畸变量的系数的时候，我们看看这个例题是对于下列这个现金规划问题，同样呢，因为在前面的生产计划里面它没有非畸变量，所以我们这里又加了一个 Y1 进来。那假如说这个 Y1 原来的系数呢，它是1和2，现在呢它的技术效率提高了，变成了1和1，也就是工时呢消耗的更少了，相当于工人的技术水平更高，花的工时呢更低了，所以这个时候呢它的技术系数改为1和1。那么讨论在这种情况下最优解有没有变化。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说在这里 Y1是非畸变量，它只会影响它自己的那些系数，影响整个这一列。我就重新把整个这一列重新算一下。那么这个时候它的检验数，首先算它的检验数，因为如果检验数仍然小于等于零的话，那么像这个技术系数我们就可以不用再算了，就简单一些。所以我们去算它的检验数，算出这个检验数呢，我们看到等于1/5，也就是说没有保持小于等于零，也就没有保持最优性，所以我们还得重新去算它的技术系数。这时候技术系数计算用 B-1 然后 P3EP， 那么这个 B-1 也是单位矩阵所在的地方，把它取出来，这个呢是 Y1 新的系数，那么把它带进来，带进来以后计算出来，然后在单论型表里面把这些也全部换掉，你看这里全部换掉，换掉以后成为新的单论型表。这张单论型表我们看到它已经不再是最优，因为这里出现了一个正的检验数，所以又要重新进行换机迭代。我们选择 Y1 作为近畸变量，这个1/5呢作为主元素进行换机迭代。这个迭代过程呢我们也不再继续往下做了，那么同学们可以自己再把它完成。然后第二种情况呢，同样是当这个技术系数为畸变量系数的时候，那么也就是 B 中的元素发生了改变。我们看到在矩阵形式的单论型表里面，这个 B 呢每个地方都出现了，所以 B 的变化就会导致 B 粒的变化， B 粒的变化就会导致整个单论型表的变化。所以有的时候呢我们还不如重新求解，但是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们也可以稍微减少一点计算量。我们通过下面这个例题来告诉大家应该怎么样去处理这种问题。那么比如说对于生产计划问题，分析原生产产品的工艺结构发生变化，比如说呢在这里它的技术系数向量就是 P1， 原来呢是在这里，就是这个 P1 表示 X1 原来的技术系数是2和3，那么也就是说原来这个技术水平是比较低的，消耗的材料也比较多，消耗的工时也比较多，现在呢这个技术水平提高了，消耗的材料降为1，消耗的工时降为2，而且它的利润呢还提高了，那么原来的利润是4，现在呢提高为6。所以这样的话在这种情况下，那么这个时候会怎么样影响我们的最优方案。那么在这里我们把这些变化的东西呢我们先放进这个单纯型表里面来，也就是说在这里我们把 P1 的这一列全部给它换掉，换掉以后我们看看，就是用 B 粒乘上 P1EP， 然后呢再计算一下 X1 的这个新的系数，那么计算一下这个计算呢，实际上就是说如果X1 的技术系数发生了改变，那么经过前面这些单论型法的迭代变到现在以后，它变成了的这些系数，然后我们把这些系数带进单论型表里面去，带进单论型表里面，带到这里来带到这里来，这个计算实际上就只是说如果
X1 的系数它发生了改变做的那些行变换。然后我们看到呢，在这里出现了一个奇怪的情况，也就是说 X1 它是一个奇变量，它本该是单位向量，可是现在呢它不是单位向量，也就是说它本该应该是这种1和0的这种列向量，但是它现在不是，所以我们需要重新把它化为单位向量，那么也就是用简单的行变换把它化为这个单位向量，把这里化为1，把这里化为0，也把这里化为0，那么做纯粹的行变换，这个变换呢并不是换基迭代，没有换基迭代。你看我们在这里上面这个表格里面的基变量是 x2x1， 在这里仍然是 x2x1， 所以从这个表格到这个表格的变化只是纯粹的进行行初等变换，行初等变换只是对方程进行恒等变形，然后变到这，变到这里以后重新这个 x1 呢，我们看到它重新化成了这种规范的单位向量的形式，而这个表才是一张合格的单纯型表，这个表呢不是一张合格的单纯型表，所以我们要把它做恒等变形，把它变成合格的单纯型表，然后变成这个表格以后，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用单纯型法来判断了。那么在这里我们看到它的这一列还是正的，没有问题，就是对于原问题还是可行，可是对于原问题的最优性呢，这里出现了一个正数，这里出现了一个正数，所以我们看到这张表又不再保持最优了，因为这个时候 X3 还那个可以进击，进击以后呢目标函数值还会进一步扩大，所以呢我们又选择 X3 作为进击变量，然后这个元素作为主元素去进行换基迭代，换基迭代以后得到这个表格，我们看到这个最优解已经开始变化了，然后的目标函数值呢也进一步增加了。好，这就是关于第三个参数 A 的变化，那么这两种情况呢我们也就全部讨论完了。那么关于参数的敏感性分析呢，就是前面我们介绍的这三种参数，一个是 B， 一个是 C， 一个是 A， 这三种参数呢其中 B 是最简单的， C 和 A 呢比较复杂，特别是基变量里面的这个 B 在变化的时候特别复杂，所以这些变化应该说虽然我们关于这些变化的这个计算我们在前面的这个单纯型法对偶单纯型法里面都接触到，但是我们在那个计算的时候分析的时候呢要特别仔细，而且我们这些计算都是以矩阵形式的单纯型表为基础，所以在做这种问题的时候呢对于矩阵形式的单纯型表我们要非常的熟悉，它的整个单纯型表的结构大家要非常清晰，这样的话呢我们做起来就比较轻松。好了，关于参数的敏感性分析呢，我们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